给海格力斯打造一个新的饲养缸。兄弟们，海格力斯的饲养缸有点不合理，我也说过很多次要给它重新做，咱今天就给它安排上。我们看一下它旁边的这几个饲养缸，都还是挺有特色的，包括这边的巴西白犀头。但是我们看一看海格力斯的饲养缸，明显的很乱，然后也没有一个主题，并且这个环境和搭配也不适合它。海格力斯在这一块，我给大家找一下，嚯，看到没有？它躲在这儿。好，我先把海格力斯巨人8部的饲养缸给搬过来。这个饲养缸也是我之前做的，但是没想到用了很长时间之后，发现特别不合适。那刚好，我们今天就借此机会给它一个新家。饲养缸过来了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打开这个饲养缸，海格力斯巨人8部还在里边呢。Hello， 这家伙还是比较凶的一个，还在里边呢，看到没？要帮海格力斯巨人8部重新造景，就需要先把它拿出来。刚刚这里准备了工具，首先这个盒子它是来扣蜘蛛的，然后这个镊子是辅助的，万一它跑的时候还得可以挡一下它。OK， 下面我们就把海格力斯巨人8部抓出来，把它扣起来，然后呢把这个缸造好，再把它放进去。我们开始吧。首先把饲养缸里边的水盆、沉木还有瓦片全部取出来，然后我用这个杯子想把海格力斯搞出来，但是好像有点困难，还得用镊子把它慢慢的拨出来，然后用杯子等着它。嘿，伙计，往前走呀！对，往前走。哎，掉到桌子上了，我这下把它罩住，然后用镊子把它扶起来，让它爬到杯子上。这种方法我试了很多次了，屡试不爽，特别有效。安顿好捕鸟蛛，下面我们就开始干活。做一个小洞穴兄弟们，整个饲养缸算是做好了，从各个细节，我个人还是比较满意的。下面我们就把海格放进去。我也比较好奇，这家伙能不能找到洞穴？哇，真的钻进去了！看，这个家伙真的从这钻进去了。不管他是真的想钻，还是不得已而为之，总之，我们这个巢穴的设计，我觉得还是有一定合理性的。这么厚厚的泥炭土，让它来打造巢穴，这里边这么多地方供它去挖掘，然后这边呢有点小点缀，我个人觉得还是不错的。这个新饲养缸你们喜欢吗？评论区告诉我。